Vicky 姐怕什么？担心什么？你担心亮亮怎么样呢？太爱乱花钱了。哦，他好适合跟 Ken 交往。哎呦，对，哎，好像耶。你们两个交往，我看一桌哈，你们点十二道菜，两个人吃。亮亮，那个 Ken 哥是你的菜吗？大家都很好看。哎呦，好会说话，会讲话。那这样就是委婉的拒绝了，听出来了，对对，很明显，对，真的了解他，因为我家亮亮他是我们家最爱漂亮的，然后他其实有一个梦想，就是他想要成为一个美妆部落客，嗯，然后所以他就会花很多钱买很多的化妆品，他的给息比我还多，嗯，很像书画老师。然后他有一次啊，跟他爸爸去那种保雅那种买东西，结果他自己他就什么拿这个拿那个拿都拿了，然后他爸爸也不管，然后他就拿了之后，爸爸结账之后吓到了，因为那一结账5000多块，哎呀，全部是保养品跟化妆品。小孩子哎，然后化妆品买到5000多，人家已经16岁了，哎，重点是没有那么小，重点是那是开放式的上架的东西，那个不贵耶。对，然后还有他喜欢追星，嗯，这跟谁一样 ，Vicky？ 好了，我今天这就跟你一样啊，这一点有遗传到我了。你当时不就是为了追星才嫁给曲哥？才不是，不是啊，他也是追韩团呐。对啊，他买很多的专辑，但专辑一买就要好。1000多块要不要？就是因为他们都会出很多版，啊，那我这种很爱追星的，就是要每一版都每版都要，每一版都买。然后他已经有一个柜子，家里面客厅有一个柜，储藏柜，全部是他放那些 CD 的东西、专辑的东西。然后现在还有人在买 CD 啊？有，好特别。他们会出特别的版本，对 ，Special Edition， 对。但是也没有在听啊，他就是看到那个专辑，然后看到。现在买是为了里面还有个小卡。那小卡里面有些什么？你可以抽，就是不同成员的，然后呢，就是啊，抽到能怎样？可以跟可以去他们演唱会？没有？那你有什么？我跟你讲哦，可以怎么样？你知道，可以卖。对，这一点也是他很厉害的。有些卡可以卖，就是可能一张只是一个小纸片，你就可以卖到3000多块这种。哎呀，那还不错啊。所以我后来也不阻止他，是因为他会开始做生意了。他会在网络上跟人家交换或跟人家买卖，这是有理财观念的。对，就开始。可是那个理财观念就是他赚进多少钱，又花出去多少钱，至少是一笔勾销就不变。他从卡赚到的钱又拿去买化妆品、保养品，对了，算是投资啦。其实他后来就真的就自己赚钱，然后他会记起来说：“妈妈，我这个月大概赚了多少钱？”然后我再把那个钱给他，因为他是汇到我的账户里面这样子。OK OK， 很棒啊，那也是有成长啊，对啊。来下一个担心的事，担心什么？不会整理房间，因为他跟二姐睡同一个房间，然后他们是上下铺，然后常常就是那个他的包包，他东西很多，给息很多，就是包包也很多，他很喜欢自己上网去买一些小包包，那每次出去也是跟他一样仪式感，要搭配哪一个包包，越想越速配。可是呢，比如说早上我跟他出去，他可能背着包包，下午我们可能回来之后又要出去，他又要换另外一个包包，然后就把包包丢的到处都是。然后还有他的那个化妆品，你刚刚看到那个抽屉也是，其实没有整理的很好，他也是把它弄得乱七八糟的。这是他稍微有整理好的啦，为了拍照啦，也稍微整理一下。对对，但其实是弄得乱七八糟。然后我常常门一打开，我就被地上的衣服吓到了，因为就乱丢。然后书，他们有一个书桌，那书桌全部都是他的化妆品，还有姐姐的书，因为姐姐比较会念书，姐姐的是书，那他的都是化妆品，所以他常常被二姐差这么多，他常常被二姐骂说：“亮亮，你给我进来整理房间，什么的。”那姐姐比较整齐，亮亮没有。其实我们都一样，就是我们都是可能换完衣服以后要把衣服丢在地上什么，我们两个都是这样子的。对，然后可能就是，但是我们两个会约好说好，我们今天就是一定要整理房间，然后还是会有一个大整理啦。可能没几天，然后又会再乱一次。哦，就是要除夕的时候才大整理。大概是这样子。是因为他们可能东西太多了，而且我比较不会阻止他们，因为我觉得女生她自己想买什么东西，我其实不太阻止。欸，其实他如果自愿当美妆部落客不错。欸，我认识好几个美妆部落客都赚蛮多钱的，真的。而且就是你有名了以后，人家都会提供你嘛，
就不用自己花钱买啊。对对，那你可以帮他引荐一下吗？哎，现在上排行榜，那 Melody 现在上排行榜那种赚最多钱，像在国外的那种都是 YouTuber 哎。对呀，你看买那种什么几亿的房子，都是22岁的 YouTuber。真的，亮亮你要加油。真的，你加油。我跟你讲，我那时候还听我朋友在讲那个房地产啊，有人那个在豪宅啊，一户2亿的，直接现金买掉。对。听昌明哥啊，不用讲昌明哥啊，应该说可能是你未来的公公嘛哈。金主，你可不可以不要乱讲？亲家公、金主，你好。听公公的话没错，媳妇，煮几道好好吃的菜，我喜欢吃东西，新鲜的菜色。亮亮会帮妈妈化妆吗？有时候他有时候直播的时候啊，我就认识。我说哎，那我帮你化妆好了，然后我就来帮他化妆。很棒哎，他的妆今天自己化的，对，很漂亮，很厉害，看出来，干净，对，很好哎，非常好，有前途，有前途，对，好。Ken 怎么样？觉得怎么样？觉得什么怎么样？精不精致？精不精致？让男生发表一下看法嘛。你叫发表对人还是对妆啊？对，亮亮对。我觉得我想换位置。来坐一下，坐一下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亮亮是 OK。大家都年轻人嘛，就是交流一下，交流一下，多认识朋友。没有，我觉得啊，现在因为现在男生在我这个年纪上面欣赏女生，我不太一样。我会欣赏的是不会是她的外表。那欣赏的是他的什么？我欣赏的是他有没有他追寻的目标。哦，就是说他有内涵，他以后有啦，对，他已经他很知道自己要什么。你在害羞吗？他已经有了，好可爱。然后反正我觉得看一个女生会觉得说，哦，如果她有一个自己很明确的东西，很明确的目标，她自己想要的，我可以跟她更有话题可以聊。OK， 好，你就会发现自己多操心了。其实你不管她。哎，他也 OK， 他超乎你的想象了，他好得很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怕我这一段讲完之后 ，Ken Ken 会真的爱上我们家亮亮。怎么说？来说来我听听。而且 Vicky， 我们这个节目播出，远在美国的贝克鱼也正在收看，是没错。就是其实就像我刚刚讲的，他会自己去卖小卡这件事情，那其实原本是姐姐先的，那后来他发现说，哎，他真的也太多了，而且他真的觉得他自己花太多钱了，所以他就开始也。请教姐姐她该怎么做，那姐姐就教她，然后她也很快的去学会怎么在网络上做这件事情。然后重点是她做这件事情，她比姐姐做得更精致，她会去买一些包装的配件，然后把那一张小卡包得很漂亮。这个蛮重要的。对，然后她会让那个买的人收到之后会有很惊喜的感觉，然后会觉得我的这100块200块花得好值得哦。还有就是她其实在学校有发生过就是被网络霸凌这件事情，那她都没有跟我说，然后她只有姐姐发现了，然后姐姐就回来跟我说，然后我看了之后我非常非常的生气，然后我就直接跟老师联系，我说我是希望把事情闹大，也就说要约家长出那些家长出来，因为他们是匿名的。然后其实老师有说你们不要以为匿名就没有法律责任。然后我就非常的生气，就反而是他说妈不要啦，不要这样子啊。然后他那一阵子其实有一点忧郁，有跟我聊过说想看心理医生，但是后来他自己慢慢的他就自己就是调适他自己的心情。然后现在变得是可以很勇敢的去上课，然后面对那些同学。被霸凌的原因是什么？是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反正他们就是在网上面讲一些话这样。可是他其实他都说妈没关系啊，然后他有难过，但是他都不会跟我说。没关系啦，以后有 Ken 哥在。Ken 哥也被欺负过啊，真的。Ken 哥你自己也被欺负。我跟他，因为我跟他共同点好像蛮多。对啊，他被霸凌，我也被霸凌，他被霸凌过。对啊，当艺人，小孩都比较像你们刚刚聊不完的话题。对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他现在开始想要走自创品牌这件事情，所以他开始去找一些化妆品的工厂、代工厂。然后他都自己去联系，好有生意头脑哦！天啊，15岁可以做这样子，对。然后他昨天就说嘛，那我要登记公司是什么？那我就跟他讲说，那你就登记爸爸工作室或什么的。然后他就说，那我的职务要写什么？我说，那你就写富二代。富二代，人家是富一代，他自己创业。富一代，对。对啊，所以我会支持他，但是我们还是需要有一个金主公公。公公。
这个应该要让 Ken Ken 以后自己赚钱去支援自己的另外一半嘛，哎，对不对？哎，昌明，如果亮亮真的即将成为你媳妇啊，要创业，希望公公啊资助个200万，你会做这种事吗？我包括对媳妇、对儿子、对女儿，我都是一样的态度。嗯，包括对他，我也跟他讲很清楚，因为他将来想要当老板。他说他想要创业，我说那你要创业，你要有条件，我通通告诉他，优点缺点我通通会分析给他听嘛。我要看企划案，对企划案。我说你的思想成熟到什么程度？对，而不是说你只一张嘴，你说我要啊，我很有兴趣，现在满腔热忱，但我认为热忱永远只是热忱，梦想就是梦想，执行怎么执行？遇到问题怎么去解决？那你审核企划案的目的是什么？是你要给钱吗？还是你审核完通过，他也不给钱？没有，我会给部分的，我不可能给全部、啊。如果小孩跟我们拿企划案叫我们投资，我们就要当作就是好像在投资一个案子、啊。我们就是创投的概念，我去看你的企划案如何。对、啊，那两案子赶快写写啊，给公公审核。可以看一下。哎、欸，你好好投资他，我大胆的预测，亮亮这种生意头脑，搞不好你20岁的时候就赚够你爸爸这一生赚的钱了。哇，希望很难，那很爽哎、欸，生意做对了，那个速度非常快，很快哦，真的很快。嗯，好，亮亮觉得怎么样？谢谢。亮亮，你在学校遇到你妈妈讲的那些压力，你后来是怎么排解的？就是当然也是有很难过，但是我觉得我身边很幸运的是，我身边也有很多很好的朋友，然后他们就一起陪我，然后这样子，所以到现在就是走过来了。对，我把我自己调试的还蛮好。嗯。